在演艺圈中，多才多艺的人比比皆是，谁能在其中脱颖而出？一方面是看个人机遇，另一方面就是看是否有贵人相助了。今天跟大家介绍的王彩桦，就是在事业平平之际遇到贵人，从此平步青云，开启了当红之路。王彩桦本名王永新，以综艺谐星身份始获知名度，于不同时期使用过米江、米香、王林等艺名，并自称台湾兵器部，亦常被媒体称作碧咖天后。1968年，王彩桦出生于台南的一个贫困家庭，在她刚11个月的时候，母亲便患胃癌去世了，父亲和阿嬷养育她长大。因为家境贫穷，她很小就学会了独立。王彩桦13岁就开始半工半读，靠卖面卖槟榔养活自己。然而屋漏偏逢连夜雨，不久后父亲经商失利，一家人变得居无定所，最差的时候甚至还住过闹鬼的房子。因为家境落魄，初中毕业后，王彩桦便辍学在高雄蓝宝石歌厅里卖唱。当时的他身无分文，买不起新礼服，只能穿别人淘汰的二手服装，因此也常常被歌厅的经理嫌寒酸。但为了赚钱，王彩桦只能默默承受着所有的苦。但是尽管尝下委屈苦果，他仍旧赚不到太多。到了后来，他听人说牛肉厂唱歌收入更高，犹豫之下，仅仅16岁的王彩桦就索性大着胆子去了那里。牛肉厂就是俗称的脱衣舞厂，年少的王彩桦何曾见过这种场面，在这里不适应不说，更是受尽了侮辱。先是有客人莫名的骚扰，后又有人无故挤掉他的衣服，甚至在他唱歌的台上还有人对他高声叫卖。有次他因为没有答应喇叭手的追求，导致唱歌的时候被捉弄，场面十分难堪。另外他没有专业的唱歌技巧，由于唱的时间太久，曾经一度唱破了喉咙，打了半年消炎针才恢复健康。其实如果仅仅是为了生计受苦倒也没什么，对王彩桦来说，最难过的时候便是每到母亲节，她只能在照片中看看比白嘉莉还漂亮的妈妈。从未享受过母亲疼爱的她，根本不知道母爱是什么滋味。小时候老师要求同学们在母亲节这天戴上粉色康乃馨，但他却只能戴上白色的，以至于这件事都成了他抹不去的童年阴影。没有妈妈的王彩桦像是一颗无名的草芥，漂泊无依，孤身在风月场所，历尽霜雪又受尽了里面的乌烟瘴气。难得的是，年少的他秉着洁身自好的性子，硬是没有学坏，反倒练出了一种圆融逢源的本事，这也为他以后闯荡娱乐圈打下了基础。此外，他的老公黄品文也是家中落难，在经济状况不好的时候曾做过许多行业，举凡烧烤店、直销等等，可惜没有获得很大的成就。于是他辗转到台南的酒店当牛郎，其花名韦小宝在中南部还红极一时，更是创下一小时打赏200万元的记录，被业界封为鸭王。令人赞赏的是，黄品文守身如玉，从来没有用身体去满足女客，全靠谈心谈出一片天。而他和王彩桦当年是一见钟情，王彩桦也不嫌弃他的出身，即便亲友反对也毅然决然要结婚。有传他曾被算命先断言一生注定情关难过，最终在婚前于神明下连续掷出六只圣小，才如愿嫁给老公。如今多年过去，夫妻俩育有两个宝贝女儿，感情依旧融洽，成了演艺圈的模范夫妻，令不少人十分称羡。大女儿婷婷更是出道做了艺人，白皙肌肤，水汪汪的大眼，仙气逼人，许多网友还抢着笑喊王彩桦是岳母。然而看似艳羡的婚姻也曾有过触礁行为。据媒体报道，黄品文曾与自家公司的28岁女员工眉来眼去，女员工不仅拥有姣好身材，还曾参加模特选拔大赛，同时从事服饰生意及网拍，个性外放感秀。
加入王彩桦夫妻所创的公司后，除了是黄品文的贴身助理，还会帮忙接送及处理大小事，两人也一起开直播亮相，有时连王彩桦都陪在身旁，却丝毫未料到该女会威胁他的婚姻。对此，王彩桦坦诚夫妻俩确实会吵架，不过是因为直播节目压力大，加上生活开销不小，所以心有怨气。而且他也知道该位女员工是谁，但还是强调夫妻俩年纪已经很大，不会有婚变的可能，跟替女员工说尽好话。而黄品文则回应，因为公司不堪烧钱，所以裁了一批员工，是离职员工不爽才爆料陷害。不过虽然夫妻异口同声低调否认，但该名女员工却在传闻爆发前明明都大方晒自拍，勇于做自己，曝光后反而心虚一般将所有动态全部隐藏起来，防备心十足。或许是因为吃过许多苦，所以王彩桦自发达之后也立刻打理事业，醉心于投资。不过他表示绝对不投资看不到的东西，在这种心态下也很难失手。如今他的名下已经有四套房产，彻底摆脱了当年积蓄全无的窘境。真要说起来，其实他的感情经历也颇为丰富，此生的第一个男人就是当年他所在牛肉厂的一个小开，那年他只有18岁。家里人知道这件事后，唯独爸爸的女朋友异常积极，急着想要让他嫁给小开，于是在阿姨的怂恿下，家里人也认可了这桩婚事。两人达成约定，先订婚后交往，等到满22周岁后办婚礼。结果糊里糊涂就订婚的王彩桦在交往不久后怀孕了，但当时并未结婚，两人便决定把肚子里的孩子拿掉。此后因为经常要去外地驻唱，两人就若即若离地恋爱了4年。在这段时间里，王彩桦也在思考结婚这件事，她深知自己并不渴望嫁给男友，婚后也一定会看他脸色过活，自己的家人还是要靠自己更实际。在22岁生日的那天，她接到男友的电话，对方开口就说要结婚吧，但她当下支支吾吾的，不知如何拒绝，男友便给她3天时间考虑。3天后，当她说出想要见面谈一谈的提议后，男友直接在电话那头冷冷地说，既然她不答应，那就和别人结婚去了。这段吓到不行的初恋就这样莫名其妙地结束了。而更莫名其妙的是，王彩桦事后还天天以泪洗面，茶饭不思。不过接下来的第二段感情更加离奇，当时他即将28岁，已经进入了演艺圈，而且拍戏唱歌发展得相当顺遂，但是因为天生自卑，越是顺遂心里就越是不安，于是跑去找师傅算命。结果算命师说他活不过28岁，也就在那时他遇到了一位男朋友，对方希望他不要出去抛头露面，他因为笃信算命师的话，于是毫不在乎，正处在事业上升期，果断退出了演艺圈，并且和所有人都断了联系。第2年他顺利来到了29岁，算命师说的话没有成真，但他却遇到了大灾难，男朋友竟然音信全无，宛如凭空消失了一般。伤心的他只能将注意力再度转向演艺圈，可风光不再，他不但被制作单位退回，还被其他艺人嫌弃，没有收入的当下开始被周围人怂恿去酒店上班，或者去当有钱人的情妇，不过都被他一一拒绝了。除了感情坎坷，他能在演艺事业上获得如此成绩也是一波三折。1985年，王彩桦在不能忍受自己在混乱的场合消磨意志，于是他决定只身前往北京。由于父亲商场失利，欠下巨额债款，他在深思熟虑之下觉得只有进入演艺圈才能谋取更多的钱，帮父亲还债，帮一家人早日脱离苦海。初来乍到，他既没有亲戚家的关怀，也没有娱乐圈高段位朋友的帮助，只是凭着自己的一身胆量和才艺硬生生撑了下来。在有限的条件里，
不停接通告，甚至为了能在北京活下去，他还穿着比基尼演唱《爱拼才会赢》。到后来，他渐渐在圈子中有了点小名气，便想着参与一些小制作录影，但他阅历较少，咖位较小，而这样的新人在娱乐圈总会遭受不公，受到各种委屈。有次在录影途中，他甚至不被制作人允许上厕所，于是只能强制憋尿。令人心酸的是，这样的事已是家常便饭。除此之外，他还不得不接受一些触及底线的通告，因为只有这样才会有更多的机会。甚至在一次通告上，他被要求协助表演魔术，结果魔术师竟然过分地要求他生吞三条活金鱼，然后再用含有特殊机关的勺子变出金鱼，这无疑给他留下了阴影，以至于他多年后再回想起这件事时，仍然崩溃到吞下去后，鱼的尾巴还在喉咙这边动。自从那次事件过后，他一度犹豫自己要不要继续接通告，接的话，难免会遇到那样的问题，但是如果不接的话，自己就会失去工作的机会，生计都成问题。犹豫再三之下，他还是决定硬着头皮上综艺。后来的日子，越是要临近录影，他就越是焦虑，几天下来头发就掉了一堆。但是比起焦虑和掉头发，他更害怕的是失去通告的机会。那段时间，他在心里一次次劝自己妥协，然而因为机遇太久，有次表演完毕，他就在后台埋下头痛哭了一场。此外，为了讨生计，在节目中他还做过高空弹跳、坐电椅等危险专案。好在后来王彩桦遇到贵人，一位是方俊，另一位就是诸葛亮。当时的秀场经纪人方俊看到他往返秀场很艰辛，表示可以公吃公住。不过要论他星途上更大的贵人，当然还属诸葛亮，他给了王彩桦上荧屏的机会，从而直接带他入行，甚至还包下了他和父亲的所有吃住费用。有了贵人相助，他有了脚踏实地的感觉，在经过十年努力的工作之后，终于帮父亲还完了所有债务。其实像王彩桦这样靠辛劳换来成功的艺人，在那个时代还有很多，比如康熙来了的助理陈汉典，扮丑穿女装被乖长，还要随时接住主持人抛出的梗，代替主持人做不能做的事，但他们都将这些视作分内工作，兢兢业业只为台下观众的笑声。王彩桦虽出身泥泞，但他在事业上一直不断进取，坚信命运靠自己创造，走过风雨坎坷，终于赢得了一片天空。希望王彩桦的幸福能一直伴随着他，也祝福他的事业能多多开花，为喜欢他的观众们再献上一些优秀的作品。